是刚万一的时候长的，112年了，3月14号，方安南从那里16:54所拍的是23尺，瑞方发车从三星号甲一2137号向马发成的，来方安南领导。开始出门，今天我可能只拍127，不是我，沙轮那么远呢。台南我都还没有去碰过。不可以拍，小杨说不可以拍，不可以拍。他说 ：“No， 我就是要。”哎呀，就有些就过期呀、啊。我那天就是要跟你讲这件事情，想说你在忙，我赶着回家。赶着回家。对啊，所以还没找你讲这件事情。你们是谁呀、啊？哎、欸，空空。哦。安梦阳是不是？梦阳是不是在这里？在这里。期待一下嘛，阿宝全了。其实已经不是那以前那个年代了啦，也是啦，对啊，已经不是戒严时代，除非像你很白目就直接贴到他的，我觉得那个真的太贴到他的女人也没有必要，他也不是要拍他、啊、他自己在吃东西，不是应该是说他们都有暗的怎么看得到，就反光 啊, 啊有有，所以你故意贴在他的他的，对，除非你贴了玻璃，对，那还那个他们一般这种不会啦，我们也是靠这吃饭的。对啊，小流量也是要流量嘛。对啊。好，拜拜，再见。大家既然8%哦。在山南水里切割，大家拜拜。